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摩根，今天说一下盘古的小教学。这个英雄打边路或者打野，打野是最好的，因为流血效果呢是一斧都能流血四次，0.5 秒一次，再加上二技能的缴械，打野速度和续航能力都是非常高的。玩盘古的时候呢，主一副二，出门学二技能，大家不要学习我的加点，这盘我也是试试主二技能咋样，感觉没主一强啊。我们看一下技能，被动能对目标造成每0.5秒 2% 最大生命值伤害，也就是一斧都能削人家 8% 最大生命值，自带末世。不过呢，流血效果是不能触发任何法球效果的，也就是末世电刀暴击减速等等，麒麟臂这个状态一般用不上，用普攻和技能综合打人家五下，可以造成高额伤害和一秒眩晕。一技能斧头状态连续按两次可以造成击退效果，然后增加 50% 移速，持续三秒，如果第二段撞到人了就会提升攻速，满级六级一技能可以提升 60% 的攻速，所以要主一技能，不单单是降低冷却那么简单，主要是攻速带来的爆发伤害。二技能缴械也是盘古的一个招牌技能了，出门学二技能可以无伤打野，并且敌人反野的时候是有来无回。二技能缴械还有二技能命中敌人后两秒内的回血值，可以回复自身 6% 最大生命值伤害，也就是半肉出装了。大招是队友在身旁的越多，这个裂缝也就越多，造成高额伤害的同时还可以缴械两秒，加上二技能缴械就是四秒。切换状态期间是无法选定的，也就是无敌状态，这个小技巧可以有效躲避致命技能，类似诸葛亮大招、百里的狙击等等。了解完技能了，说一下装备铭文。攻速这个是肯定的啊，关键就是被动带来的流血效果，加上二技能加持后的回血值需要血量，半肉必须出，因为盘古很容易跟对面造成摩擦，如果坦度不够，即使你输出再高也是被秒的份儿。攻速打野刀这个不用争议了啊，魔抗鞋子提高自身韧性，降低被控制时间，暗影战斧降低技能冷却，减速敌人，前期打架必备的神器，末世提高攻速的同时配合流血和末世的最大生命值伤害，也就是末世造成敌人当前生命值 8%， 加上流血的 8% 最大生命值，眼里完全没有肉盾，吸血效果可以降低容错率，在二技能没有刷新的时候也可以持续回血，对面近战刺客比较多的时候就用极寒风暴，射手或者技能伤害比较多爆发多的时候用普降征招，不死鸟可以提升自身的吸血量，提高坦度，持续续航。对面如果就一个法师而且爆发不高的时候，不死鸟是首选，如果对面有个露娜或者芈月打野，再来个干将墨子中单这样的组合，魔女就是首选，灵活搭配装备才能有效的对抗敌人。边路也是同样的思路啊，抗性血量为主，可以全肉，不过攻速一定要有，一个末世足够了。如果队友或者对面打得比较激进，爆裂之甲出了鞋子马上就出。铭文方面可以使用攻速百穿，移速攻速加上穿透都很实用，不过打得比较凶或者喜欢前期就碾压对面的话，就用五狩猎、五夺萃、十鹰眼、十红月，出门二一攻速 8% 的吸血效果， 5% 的移速， 64% 穿透，这套铭文更加均衡，容错率比较低，在没有二技能的时候依然可以有效的吸血反打，高额的攻速打野或者打架可以让对面来不及反应就空血了。打边路的小伙伴除了攻速百穿，也可以使用吸血百穿，16吸血100穿透，这个因为边路你需要时刻扛压，除了二技能带来的吸血效果，正常平 A 也可以有效的续航，被围剿的时候这套铭文可以有效的反打，每次开局前做好装备铭文的准备，胜率会高一大截。打野的时候输出攻速为主，中后期出肉，边路就反过来，前期先出肉，输出装备慢慢做，当然了也可以直接出暗影战斧，然后一件肉装直接出末世，不过这是势均力敌的时候，如果对面压得实在厉害，就先出不祥征兆和不死鸟更加靠谱。其实这个英雄的小技巧并不多，也有几个大家参考一下啊。一闪可以将敌人撞回反方向，稳健收割的同时也可以让自身安全，回城的时候可以随时开启大招，不会中断大招。盘古的攻击距离是普通战士的二倍，可以隔墙打架打野都是可以的。释放二技能缴械后平 A 三下再开启大招，再次形成缴械，这个技巧可以让敌人抬起的武器再憋回去，整体缴械过程大概 5.5 秒，所以连招不重要啊。突进过去撞一下平 A 两下，一个缴械平 A 三下再来个大招，不过前期平 A 两下就要接大招了，毕竟攻速不太够。当然了，如果你优先使用一技能撞到敌人了，可以接三下平 A 的，也有人出暴击的，也不是不行，只是收益太低了，出肉伤害不足，出输出坦度不够，遇到肉盾就难受，暴击也触发不了末世被动，流血效果该多少还是多少。大家如果实在想出暴击装备的话，就两套装备都试试看，怎么顺手怎么来。不过逆风的时候暴击套装基本没啥用。盘古的出装铭文和玩法大概就是这样了，大家可以多多练习，兴许可以研发出来更多的打法连招和思路。感觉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点赞收藏关注转发一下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